7、8。好，我们来练。那这边的重点呢，就是我们在写的时候，我们的脚，是往前面旋转的。然后我们这边还是要退下，可能要有力气，因为它节奏很快，所以就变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3、2、3、4，拍3下，5、6、5、6，转回来，5、6、7、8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，接下面的正常盘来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。那唯一不同呢，就是 ending pose。ending pose 在这边5、6，有没有？老师是7，再把它拉开，7、8，这就是 ending pose。好 ，ending pose 第4段这边就有8拍。蔡依林的洗手舞的分解，老师就讲解到这边。那希望大家加油。还是一样，没有事情留在家里，尽量减少移动，减少不必要的移动。好了，大家一起共同抗疫哦 ，Go！